男孩的手机被人踩坏了，但他一点也不在乎，因为刚刚他的同学阿累给他送来了一部手机，是克罗诺斯公司的限量版智能手机。新泰第二天醒来，却惊讶地发现手机里突然多了一个程序，名叫未来日记的应用。它不仅能预测即将发生的小事，甚至能提前告诉几小时后的考试答案。这个程序的功能让新泰非常高兴，他正根据手机上的答案奋笔疾书，突然有人从后面拍了拍他的肩膀，他回头一看，只见一个女孩对他摇头，示意监考老师正向他们走来。这个小动作让新泰不禁对他产生了好感。考试结束后，女孩用一种非常亲密的方式拦住他，从他的言行看来，他似乎非常了解新泰的生活。女孩名叫古奇有乃，她自称知道他的过去和未来，但在新泰看来，这明显是跟踪狂的行为，立刻让他对他的好感荡然无存。两人分开不久后，新泰的手机中的未来日记又弹出了预言，他按照日记的指示走进了旁边的彩票店，最终真的中了大奖。这时候的新泰兴高采烈，约了朋友去酒吧玩，所有费用都由他支付。有了副日记，他觉得自己无所不能。当他得意洋洋回到家，却看到父亲呆呆地拎着手提包站在门口。新泰以为父亲只是要出差，由于心情很好，他并未感觉到异常。不久后，手机中的未来日记再次弹出预言，这次是关于父母即将离婚的消息。新泰难以置信，急忙打电话给父亲确认，但电话那头一直无人接听。就在此时，他听到窗户外传来一声闷响，他走到窗前一看，楼下正是有乃活泼的身影，这让本就烦躁的新泰决定好好训斥他一番，却意外被有乃深情地吻了。果不其然，有乃也知道了，特地来安慰他的父母离婚消息。但在新泰看来，这更证实了他是个跟踪狂，否则怎会无时无刻不在他身边，还私下调查他的家庭情况。面对新泰的质疑和斥责，有乃并没有多解释，只是默默说了声对不起就走了。就在新泰反思自己是否对有乃太苛刻时，手机中的未来日记弹出新消息，在那血红的背景下，预告了新泰将在明天下午6点45分死亡。这让经历过未来日记准确性的新泰感到恐慌，再加上最近街上有人被不明歹徒袭击的新闻，他决定回家躲避。可即便如此，未来日记的预言仍未改变。这时，新泰突然接到同学的电话，得知警方正在找阿累。恰巧他挂断电话那刻，未来日记弹出了关于阿累的新预言。新泰意识到这可能是避免死亡的关键，他立刻按照日记的指示去了室内天文馆。没想到在那里遇到的不是阿累，而是一个面目不清的怪男人，外貌和电视上报道的杀人犯有些相似。他手持利器与新泰展开了一场追逐战，但新泰不解的是，不管他怎么藏，这个人总能精确找到他。幸好有乃及时赶到，他用棒球棍将那人打倒。在他们逃离一段距离后，新泰才发现有乃竟也是未来目击的持有者，而他的日记预言的全都是和自己相关的事件。这时新泰才明白，为什么有乃一直的行为看似跟踪狂，原来不止他一个人拥有未来日记。就在此时，有乃的日记中的预言突然改变，只是把新泰的死亡地点改到了当前的地下通道。他们便从地下通道逃到电梯门口，然后从电梯门口逃到停车场。这期间，未来日记又改变了2次地点，但新泰的死亡预言仍未改变。当距离死亡只剩10分钟时，两人在一个仓库被追上，经历了一场激烈的战斗。有乃尽全力挡住了歹徒，为新泰创造了逃生的机会。只要撑过倒计时，未来可能就会改变。新泰逃离后，立刻跑到值班室求救，但发现工作人员并不尽职。看着监控中有乃仍在苦战，只剩下不到4分钟的他，做出了决定，不管日记的预言能否改变，自己弟未来都要由自己去面对。他阻止了碎徒继续伤害有乃。新泰拿起棒球棍与歹徒搏斗，经过几轮激战，他最终还是败下阵来，被歹徒一脚踢倒。就在歹徒准备用铁锥刺向他心脏时，他的父亲突然出现挡下了这一击。有乃也趁机划伤了歹徒的手臂，迫使歹徒放弃继续行动。原来新泰的父亲也是克罗诺斯智能机的用户，他能及时赶到是因为未来日记的指引。然而接下来一件更不可思议的事发生了，只见父亲的身体逐渐变得虚化，最终化为光影消失在空气中。新泰还没来得及反应，手机中的未来日记又弹出了新的预言。接着阿累出现在不远的走廊上，新泰和有乃随他回到了天文馆。在两人惊讶的注视下，阿累在一个角落救出了一名小女孩，那是阿累的妹妹春奈。她3天前被不明人士绑架，作为释放条件，阿累被迫按绑匪的要求行事，将克罗诺斯智能机交给新泰和有乃，却不清楚里面隐藏着什么目的。就在此刻，天文馆的灯光突然熄灭，一个抽象的太阳图案从他们的手机中跳出，自称为宙斯，而未来日记是他主导的一场以未来为赌注的生存游戏。所有未来日记的持有者将在破坏与剥夺的规则下决出胜者，失败的参与者将只有死亡等待他们。男孩意外获得了一个能预言未来的手机，依靠它神奇的功能，连难的考试也变得简单，甚至随手刮的彩票都能中大奖。新泰本以为自己将走上人生巅峰，但随之而来的是一系列怪异事件。首先是一个声称知道他所有过去和未来的女孩纠缠他，
然后手机的未来日记显示了他的死亡预言。虽然最终在女孩和父亲的帮助下成功改写了命运，但父亲因此受了重伤。更不可思议的是，父亲的身体开始诡异的虚化，最终破碎成无数光影消失。之后，新太和有乃按预言的指引，在天文馆找到了，将手机交给他们的同学阿累，也遇到了控制未来日记的主宰者宙斯。根据他的说明，7名未来日记的持有者将参与一场以未来为赌注的生存游戏，胜者只有1人，其他失败者将面临死亡。为了验证宙斯的话，新太和有乃第2天去了父亲的公司，但得知父亲无故未上班。这样一来，新太终于确信昨天所经历的一切都不是幻觉。更让他困惑的是，眼前这名叫有乃的女孩，尽管才认识不过3天，却表现得像多年交往的女友。然而在这方面，他并没有多做解释。正在这时，阿累突然来了个电话，新太正要接，却被有乃抢过手机，不明所以。有乃对阿累似乎有很差的印象，在他眼里，似乎除了自己，其他人都对新太构成威胁。这种无端的指责让新太很不高兴，因为他和阿累是多年的朋友，没有谁比阿累更值得他信任。但有乃心里显然有自己的打算，这让他在新太眼里更加神秘。2人分开之后，新太重新和阿累联系上了。阿累带来了一个叫惠美的高中女生，她也持有阿累给的4部手机之一。根据现有的线索，7个未来目击的持有者包括新太、有乃、惠美，还有一个叫秋户的警察，加上新太的父亲和之前攻击他们的人，总共6人。这意味着还有1名未来目击的持有者生死不明，不知是已被害，还是为了某个目的隐藏了身份。但新太对父亲的死始终持怀疑态度，毕竟尸体碎裂成光影实在太不可思议。阿累猜测手机里可能有种能影响大脑的黑科技，能让持有者产生难以置信的幻觉。无论如何，阻止来日记持有者相互残杀，摧毁宙斯的阴谋是首要任务。阴谋是当前的首要任务。惠美来自一个重组家庭，虽然继父对她还算不错，但随着母亲怀孕生2胎，她在这个家越来越觉得自己被忽视。不久后，新太手机里的未来日记突然弹出一条预言，显示惠美目前被困在一个仓库里。他立刻赶往预言显示的地址，刚进门就被人从后面电晕。更令新太无奈的是，他一醒来，未来目记里突然出现了一条死亡预言。这时候仓库门忽然被打开，只见有乃手持破碎酒瓶，脸色阴沉地走了进来。他没说2句就想对惠美下杀手，他的凶狠程度前后判若两人，这正是罪犯的真正目的。有乃一进仓库，外面的罪犯就把大门锁上了，里面没有信号，无法求救，显然是想利用他的嫉妒心，让他们互相残杀。因此新太为了避免事态恶化，不得不无视有乃的抗议，把他绑在柱子上。时间来到第2天，阿累发现新太和惠美失联后，开始疯狂地寻找，但一无所获，只好求助于警察。没想到警察竟开始怀疑阿累是幕后黑手，因为未来日记的7个持有者中有4个是他的熟人。但阿累不甘示弱，反问是否为了赢得游戏而暗害他人。2人僵持不下。这时候户的未来日记弹出一条预言，预言显示了新太最后出现的位置。另一边，新太他们已经被困仓库1整天，他还在不停地寻找出路，而惠美已经放弃挣扎，甚至想让新太砸碎他的手机结束一切，只因他曾在班上帮助一个被欺负的同学，结果施暴者把目标转向了他。再加上家庭的重组，惠美感到自己见尸存在意义，但新太不同意这种消极看法，因为他也被人保护过，明白被救后的感激。关于家人，那是在自己无助时的温暖避风港，多与对方沟通，总会找到改变现状的机会。新太温柔的话语让惠美非常感动，也激励她找到了生存的勇气。但就在这时，她手机里的未来日记突然显示了一条死亡预言，预言里的死亡时间仅比新太晚1分钟。与此同时，有乃悄悄挣脱了绑缚，他的未来日记也显示出新的预言，显示新太将会死于惠美之手。关键时刻，新太根据有乃的提醒，躲开了惠美射出的致命一箭。当他举手准备继续射击时，有乃不顾一切地冲出来把惠美撞倒，并趁机把他的手机踢到了新太面前。原来在手机显示死亡预告的时候，惠美认为新太背叛了他的信任，因为有乃行动受限，能杀死自己的只有新太。于是惠美决定先发制人，却没想到程咬金杀出，他完全不顾新太的苦心劝说，转而想要除掉有乃这个危险。无奈之下，新太只能选择毁掉惠美的未来目击，眼看着他面露绝望之色，在自己面前碎成光影。直到这时，阿累和利户才迟迟赶到，但已经无法挽回。事后新太去有乃家看望他的伤势，然而没有人注意到不远处有一道熟悉的身影，正对他们露出虎视眈眈的眼神。男孩醒来，发现自己浑身赤裸，躺在大 house 的沙发上，衣服正在洗衣机里滚动，身旁有个可爱的女孩正微笑着看他，但他们实际上并不是情侣，而是同在一场名为未来日记的生存游戏中的参与者。就在前天，新太和另一位未来日记的持有者惠美被绑架，并以此为诱饵，成功将有乃引入陷阱。为了争取生存的机会，他不得不摧毁了惠美的未来日记，但他的目标并不仅仅是针对个别人，
而是要淘汰游戏中的所有参与者。因为就在刚才，二人的未来日记同时显示了新的预言：3个小时后，罗图将在有乃家被星太杀死。另一方面，未来日记的持有者之一刑警户开始调查制造智能手机的克罗诺斯公司，虽然没有找到破解未来日记的方法，却意外发现了星太父亲留下的一段录像。原来，星太的父亲也是研发智能手机的团队成员，但在手机试用期后，日记突然展示了预测未来的功能。起初，他仅透露一些家庭琐事，所以父亲并未重视。直到有一天，日记中出现了他的妻子，也就是星太的母亲被强盗杀害的预言。为了改变未来，父亲选择隐瞒真相并提出离婚，希望通过不再使妻子成为妻子来让预言失效。而事实也证明，这种投机做法确实起了作用，但他忽视了自己还是星太的父亲。最终，在未来日记的指引下，为了保护儿子不幸牺牲，得知真相的星太深感悲痛，难以想象父亲为了家人做出了多么艰难的选择。但现在他必须振作起来，面对即将来临的危机。就在这时，整栋房子突然无缘无故断电，紧接着星太发现起居室和所有周边窗户都被封锁。这是罗图利用未来日记的预言能力制定的成功率高达 87% 的猎杀计划。同时对方出现的时候，星太的未来日记也显示了新的死亡预言，两人中必有一人将成为预言的牺牲。为了帮助星太逃生，有乃虽身体单薄，却全力牵制穗图，但对方毕竟是个力大的男子，受伤的脚很快让他支撑不住。但穗图并未急于杀死有乃，而是将目标转向了星太。如果不是上次星太的父亲突然出现，他可能早就被穗图杀死。当穗图提到他死去的父亲时，星太内心深处崩溃了，借由无以复加的愤怒，一度在搏斗中占了上风。但星太本不是残忍之人，台灯破碎的声音把他拉回了现实。他顿时露出惊慌的表情，趁着歹徒恢复神智之前，有乃拉着星太逃出了厨房。他们本想从大门逃走，未料穗图早有防备，提前对门把手进行了通电处理。从他慢条斯理的动作看，他似乎享受折磨猎物的感觉。危急时刻，星太灵机一动，拿起旁边的喷雾剂喷向对方眼睛，进行了一次免费清洗，然后把有乃抱进储物间并锁上门，转身上了2楼藏起来。这一行为不小心给有乃造成了极大的伤害。在歹徒被困厨房时，星太仔细检查了那个房间，墙上画满了幼稚的涂鸦，再加上现在储物间里有乃的哀求声，歹徒非常确定那曾是用来惩罚孩子的禁闭室，并且这种从小积累的阴影已变成有乃心中永久的痛。听完歹徒的解释，星太趁其不备用铁山铐攻击，然后走到储物柜打开大门。可有乃已因极端恐惧陷入半昏迷状态，无奈之下，星太只好背着他继续寻找逃生路线。但此刻整栋房子已被穗图掌控，他们实际上已无处可逃。说来，穗图和有乃一样都是孤儿，都是独自一人，就像是完全依赖父母生存的动物，突然被逐出到外面，不知道接下来该做什么，不知道如何生存。直到有一天，穗图遇见了一个愿意和他共建未来的人，但前提条件是杀掉所有持有未来日记的人。在一系列激烈的战斗后，虽然抢到了星太的手机，却一直没注意到有乃在他背后，结果手机被抢回，还在对方爆发的瞬间被推下楼梯。两人的拼死抵抗让穗图很是恼火，他发誓要完成宙斯的任务，或者说完成自称宙斯使者给他的任务。而星太和有乃也终于明白，眼前的人显然被宙斯利用，变成了轻视生命的工具。正是因为他相信了宙斯的话，这场名为未来日记的生存游戏才正式开始。如果那人真想与他共建未来，根本无需设计这样复杂残忍的计划。星太这番义正辞严的质疑直击猎图的内心深处，实际上他自己也早有察觉，只是为了避免自己崩溃，一直不愿承认内心的想法。就在这时，穗图的未来日记中的杀戮计划突然发生了变化，所有预见的未来都变成了发现自己被利用后的死亡结局。他失望地将手机交给星太，等待星太亲手结束这场毫无意义的游戏。然而星太经过深思熟虑，最终还是将手机还给了穗图，因为他想看到两人的倒计时同时结束，到底是共同迎接死亡，还是创造一个不同的未来。但深知自己罪孽深重的穗图为了不让星太再陷入不确定的危险中，选择用冰凿穿透了自己的手机，最终化作漫天的光影。穗图带着无尽的悔恨与绝望，星太的未来日记中的死亡预言也随之改变。这一刻，他终于明白了这个故事的真相。始终纠缠着他的那个男人名叫……在另一边，与此同时，穗图奥田去世了，开发智能手机的克罗诺斯公司的社长也同时得到了这个消息。还不清楚他在这个游戏中扮演的是什么角色。经历了一整天的惊险刺激后，星太在休息，突然听到房子里有奇怪的声音传出，他便顺着声音的来源去寻找，在地下室发现了一扇怪异的铁门。但更让星太感到毛骨悚然的是，面带复杂微笑的不时出现的有乃。男人躲在餐馆外的角落打了个电话，看到对面的女孩接了电话后，他的脸上露出了一丝惊讶。这个男人名叫立虎，是一位经验丰富的职业刑警。就在昨天晚上，他的一个重要的朋友忽然在医院消失。根据现场遗留的手机通讯录显示，最后一个联系这位朋友的是眼前的这个女孩。
但实际上，对立户来说，新太和有乃并不陌生，他们和立户一样是名为未来木纪的生存游戏的参与者。随着游戏的进行，7位持有者中已有3人的未来日记被破坏，并以不可思议的方式死亡被淘汰。经过多次调查后，立户将幕后黑手宙斯的身份锁定在了开发智能手机的克洛诺斯公司的社长幕布，并在与客户的短暂接触中，他甚至毫不掩饰自己知道未来日记存在的秘密。这时候，旁边的新太迫不及待地要求见幕布，希望能从他那里找出父亲神秘消失的原因。但是克罗诺斯公司毕竟是一家大型高端公司，没有合适的身份根本无法进入。而立户为了大家的安全，也警告他们不要冒险。立户借上厕所的名义，悄悄对有乃的家进行了搜查，并在通往地下室的门前听到了一些奇怪的声响。正当他准备探查究竟时，却被有乃那诡异的微笑和话语制止了。这让客户更加确信朋友的失踪肯定和他有关。就在这个时候，他的未来木纪突然更新了一个预言，显示2人失踪是因为被克洛诺斯公司绑架了。迪户这才明白，原来自己早已被对方算计。第二天，阿累带来了一张克洛诺斯公司最新的招聘宣传单，他们打算借此机会冒充应聘者潜入公司内部，寻找机会见到幕布。一开始，阿累以为这个计划会被迪户反对，没想到迪户却意外地同意了，不仅同意他们去克罗诺斯公司，还要求新太带上有乃，阿累也带上了妹妹春奈，而迪户自己则先行一步探查情况，确认安全后再通知他们一起行动。但4人都不知道，这一切都是幕布精心布置的陷阱，因为他们齐聚在克罗诺斯，是幕布释放人质的一个条件。这位清秀的女孩名叫轮子，6个月前她第一次在警局见到立户，给立户留下了深刻印象。在迪户的积极推动下，他们很快成了无话不谈的朋友。尽管轮子已经有男友，迪户仍选择义无反顾地保护她。2个月前，迪户带着轮子喜欢的花去她家探望，却发现轮子失忆且全身是伤，躺在客厅里。她那经常家暴的男友在2人搏斗中意外坠楼。从那以后，迪户就担起了照顾轮子的责任。虽然他们名义上是朋友，但迪户已将他视为生命中最重要的人，而幕布正是利用了这一点，迫使迪户不得不听从他。与此同时，4人焦急万分，终于收到了迪户传来的集合通知。但与此同时，新太和有乃的未来日记也更新了新的预言。预言中显示，他们即将被迪户杀害，但阿累坚信这是宙斯的，或者说是幕布的阴谋。直到他们面对隐户那黑洞洞的枪口，他才不得不接受对方叛变的事实。这是为了一举捕获所有与未来日记相关的人，这也是幕布释放人质的第2个条件。但成为大企业家的人通常都非常狡猾，他立刻就看出对方并没有真的想杀死新太他们。随后幕布掏出手枪，一枪击中隐户的腹部，让他完全失去了行动能力，然后透露了一个意想不到的秘密。原来幕布并不控制未来日记的背后，而是和新太他们一样，是第7位未来目录的持有者。不同的是，作为智能机公司的总裁，他对内部数据有先天的掌握优势。幕布在他和隐户的未来日记中看到了关于死亡的预言，他立刻意识到这是一个绝佳的机会，将所有未来目录持有者一网打尽。之后他秘密绑架了轮子，计划利用人质作为要挟，让敌户帮他实现目的。但他的目的并不是赢得游戏，而是借此机会找出那个高高在上想要控制他的宙斯的真面目。最后幕布直接破坏了敌户的未来日记。阿累醒来后赶到现场，想要制止，但已经太晚，只能无助地看着立户的身体化作漫天的光影碎片。男孩从昏迷中苏醒，发现自己的4肢被铁链紧紧绑在床上，但绑架他的并不是凶残的罪犯，而是看似无害的女孩有乃。2人都是名为未来目纪的生存游戏的参与者。就在昨天，新太和有乃利用应聘者的身份潜入了克罗诺斯公司，却不知道已经落入了幕布早已设好的陷阱。他利用绑架人质作为要挟，迫使其中一位未来目纪的持有者户对他们4人下手杀害。尽管户尝试使用空包弹来假装制造死亡场景，但这一计划被老练的幕布立刻识破。更令人意外的是，幕布的真实身份并不是所有人猜测的幕后黑手宙斯，而是一直处于行踪不明状态的，并且在3天前，他发现自己与隐户的未来日记中同时显示了死亡预言后，立即策划了这场利用别人之手行凶的阴谋。最终户在被幕布枪击倒地时，眼睁睁看着对方摧毁了自己的未来日记，成为了这个游戏的又一牺牲者。然而随着户的死亡，幕布惊讶地发现自己的未来日记中的死亡预言仍未改变，这使得愤怒的幕布立刻命令手下追捕新太等人。在一场紧张的追逐战后，新太他们暂时躲进了一个空会议室，他们决定分成2路行动。阿累去解救被绑架的人质，新太则寻找机会与幕布见面。但这一计划立刻遭到有乃的强烈反对，因为幕布不是真正的幕后黑手宙斯，没有必要冒生命危险深入交涉。但在新太询问详情之前，未来目记中又显示了他们几人被捕的预言。无奈之下，他们只能继续逃亡。但幕布的手下似乎能提前预知他们的每一步，无论他们如何隐藏，都无法逃脱对方的精准追踪。在这种不明追踪下，春奈很快就被幕布的手下抓住。就在新太转身试图救援时，有乃的背后也出现了一个人影。最终
辛泰利用偷袭成功救出了春奈，但因为无法同时处处应对，导致有乃被幕布的手下抓走，这让他暂时陷入两难，不确定是应该首先救人，还是先解决他们被围捕的危机。就在这时，辛泰的未来日记显示了一条新的预言，而且是一条意味着淘汰的死亡预言。好在总有转机，一个突如其来的电话让他决定先逃离现场，等春奈安全后再去救有乃。在阿累还在一头雾水的时候，另外一边，他在公司大楼内寻找人质。这时春奈突然发来一条短信，短信里告诉了人质的名字和具体位置。有了这些确切的信息，阿累很快就救出了被幕布绑架的轮子。在和辛泰、春奈会合后，他们决定让同学帮忙把轮子送到医院，春奈则由阿累送回家。辛泰自己决定回到公司大楼去救有乃，但奇怪的是，一直是同伴的春奈竟然坚决反对他的计划。因为自从未来日记游戏开始以来，有乃的行为一直很怪异，包括他之前坚称幕布不是宙斯，他似乎隐藏着一些秘密。尽管辛泰知道他说的是真的，他还是决定不顾一切的前往大楼。辛泰离开后不久，春奈的手机突然响了，阿累好奇的凑过去看，却意外发现自己的妹妹竟然是本不应存在的第8位未来目录持有者。与此同时，有乃已经被带到了幕布面前，面对即将来临的死亡威胁，他却显得毫不在意，甚至立刻识破了幕布手下的计谋。他们能锁定位置是因为使用了复制技术制造的未来日记。除此之外，他还认为辛泰的父亲持有的也是一本未来日记，而幕布和春奈实际上是第6和第7位持有者。最关键的是，有乃在见到幕布的瞬间，似乎理解了未来日记中隐藏的秘密。作为回应，有乃准备告诉他一件他已经忘记的事情。几分钟后，辛泰赶到了那个办公室所在的楼层，但被对方手下持枪挡在了门外。就在这时，附近的办公室突然传来了一声痛苦的嚎叫。辛泰进去后，看到幕布不甘心地跪在有乃面前，难以想象这几分钟里他们之间发生了什么。更令人震惊的是，幕布站起来后毫不犹豫地开枪，摧毁了自己的未来日记，成了这个游戏的第5个牺牲者。但当辛泰询问有乃原因时，他总是岔开话题。之后，两人莫名其妙地度过了这场危机，去与阿累和春奈会合。在这次见面中，有乃和春奈互相指责，隐瞒了自己是未来日记持有者的事实，动机不纯。另一方指责对方行为怪异，身上有许多不可告人的秘密。尽管气氛有些不和，但辛泰认为剩下的3个未来日记持有者都是同伴，不必再争斗到死。虽然如此，但辛泰内心深处仍然在意有乃。怎么知道幕布不是宙斯，以及他到达前办公室发生的所有事情。不管他怎么怀疑或质问，双方都守口如瓶。无奈之下，辛泰拿起衣服准备离开，没想到有乃早已在查理下了手。经历一阵剧烈的眩晕后，他突然一切黑暗，失去了意识。不知过了多久，辛泰迷迷糊糊的醒来，发现自己的手脚被铁链紧紧绑在床上，有乃还在旁边对他露出病态的微笑。与此同时，有乃的未来日记中又出现了一条新预言，记录显示他即将杀死辛泰。男孩拼命想抓住桌上的手机，但因为手脚被铁链锁住而无法做到。自从在克罗诺斯公司的事后，迫使社长幕布摧毁了自己的未来日记，辛泰被有乃莫名其妙地囚禁了1周。无论他如何询问原因，对方始终保持沉默。但在辛泰被囚禁期间，他做了一个非常真实的梦，梦里他和有乃关系亲密，就像是一对恋爱已久的情侣。虽然听起来荒谬，但辛泰感觉自己可能忘记了一些重要的事实。就在这时，桌上的未来日记突然开始闪烁，紧接着一个抽象的太阳图案出现在了他们面前。这是控制未来日记生存游戏的幕后黑手宙斯。这一次，他向剩下的3位未来日记持有者发布了3天内必须结束游戏的最终指令。胜者将获得无上的创造力，而败者无疑会面临死亡。此时，已有一位持有者的未来日记显示了死亡预言。听到这些，辛泰终于明白自己被囚禁的原因。预言中指出有乃将是杀他的人，但回想起他们的相识，虽然有乃有些行为怪异，但他从未真正伤害过辛泰。于是他机智的用温柔的甜言蜜语哄骗有乃解开束缚，然后趁机将他反绑在床上。为了防止有乃利用未来日记来追踪自己，辛泰带走了他的未来日记。数小时后，阿累因为联系不上辛泰，来到了有乃的家中寻找。按门铃无人应答后，他只好从旁边没锁的窗户进入。他开始搜索房间，阿累隐约听到房子某个角落传来一些奇怪的声音。他沿着声音的方向前进，在地下室发现了一扇怪异的铁门。就在阿累打开门的同时，辛泰打来电话约他见面。匆忙离开的阿累没有注意到一只戴着美甲的手从铁门后伸出。在另一边，辛泰在约定的地点等阿累，没想到他的妹妹春奈却先到了。通过他的未来日记，春奈知道了他失踪1周的经历。根据宙斯的说法，他们3人已经陷入生死对峙。但无论如何，辛泰无法下决心杀死有乃或春奈中的任何一个，所以他只能选择静待死亡倒计时结束。但这只是辛泰的一厢情愿，因为春奈的未来日记中也出现了死亡预言。为了胜利，
春奈毫不犹豫拔出电击器，向星泰攻击，却被阿累勇敢地阻止。结果阿累被击中后，从高台坠落，失去平衡。不可思议的是，阿累的尸体变成了光影碎片。星泰的未来日记中的死亡预言随之消失。见证好友死亡的星泰心灰意冷，他无目的地在街上游荡，不知不觉回到了由乃家。当星泰回到房间想释放由乃时，却发现他已经不见了。未来日记中显示由乃正前往他家，星泰等了一整晚，由乃却没有按预言到他家。最终这条预言直接从未来日记消失了，就像从未存在过一样。这是星泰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但他敏锐地意识到由乃一定发生了些无法预料的事。星泰外出寻找由乃的途中，春奈突然来了个电话，他打算结束这场夺取未来为目的的游戏，画上一个句号。接着星泰按照春奈的指引来到了一个废弃的仓库。起初他以为是春奈为了强迫他完成游戏而绑架了由乃，但从春奈的反应看，由乃的失踪好像和他无关。况且由乃的未来目的一直在星泰手里，他是否出现不会影响最后的结果。春奈追求的很简单，就是摧毁所有人的未来目的，赢得游戏，创造一个理想的世界。为了这个目标，他甚至曾绑架了一位未来目的的持有者惠美，并诱使星泰去营救。春奈原本预计由乃出现会因嫉妒导致三人互相残杀，但事情并没有如他所愿，否则他现在已经是游戏的赢家了。说话间，两人的未来日记同时显示了一个预示死亡的红色预言，死因是正上方将要坍塌的天花板。于是他们各选了一个位置坐下，让天决定最终的结果。在等待命运的裁决时，星泰表明了自己想和春奈一起完成游戏的理由。如果真的如宙斯所说，胜者将获得掌控和创造一切的能力，他将复活所有在这场游戏中死掉的人，将一切恢复到游戏开始前的状态。而且星泰很清楚，从春奈之前对他和阿累的关心看来，他并不像表面上那么自私，恰恰相反，他是个温柔体贴的人，懂得珍惜身边的人。星泰的真诚话语深出了春奈的心，这也许是他一直寻找的理解和包容。就在这时，星泰头顶的天花板突然坍塌了，但春奈终于还是没有下得了狠心，在危急关头选择救了星泰，自己却被掉落的巨石重伤。最终按照春奈的请求，星泰砸碎了他的未来目击，这成为了他改变命运的另一个关键步骤。然而当他准备摧毁由乃的未来目击，结束这场疯狂游戏时，背后突然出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他二话不说，直接冲过来把刀子刺进了星泰的胸口，带着无尽的绝望和疑惑。由乃砸碎未来目击的那一幕成了星泰生命最后的画面。不知过了多久，星泰迷迷糊糊的在一个奇怪的房间里醒来，他的身后坐着的居然是所有已经死去的未来日记的持有者。男人一发现会议室中的秘密，下一秒就在众人面前消失得无影无踪，而之后知道这个真相的人也都遭遇了同样的命运。最后会议室里只剩星泰一个人茫然四顾，完全无法理解眼前这诡异的情形。原来他们都是名为未来日记的生存游戏的参与者，在主宰者宙斯的精心安排下，走上了互相残杀的求生之路。就在星泰千辛万苦打败其他玩家，即将赢得游戏的时候，却因为队友骨气由乃的背叛而死亡。当他再次醒来时，发现自己和其他被淘汰的未来日记持有者一起出现在一间会议室里。至此总共7位玩家中已有6位出局。未来日记生存游戏第一轮正式结束，并且这间作为败者复活点的会议室还隐藏着6人被宙斯选为玩家的秘密。听到幕布所述，星泰立刻回想起被淘汰前曾和由乃有过一次秘密对话，正是那次见面让幕布从由乃那里了解到了被遗忘的真相。就在幕布即将公开真相时，他突然就在旁边，在一种神秘力量的作用下诡异的消失了。但幕布留下的话成了线索，其他人也开始回忆起这个会议室里发生过的事。但每当有人试图说出真相，就会像木锤一样瞬间消失。最后会议室里只剩下星泰一人，一直静止的电视突然开始闪烁起雪花。过了一会儿，画面中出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那个人不是别人，正是星泰已经死去的父亲。接下来父亲叙述的真相让星泰震惊至极。原来星泰所在的世界并非真实，而是一个名为奥林匹亚的假想空间。这是一个人工智能医疗辅助系统，通过分析病人大脑能把意识上传到虚拟世界。但不知为何，掌控奥林匹亚的人工智能宙斯突然失控，不仅操纵了病人的记忆，使他们产生了虚拟才是现实的错觉，甚至现实中也因为宙斯的失控，在现实世界也造成了灾难。由于信号灯故障，道路上到处是车祸和交通堵塞，接着铁路系统崩溃，电车和其他公共交通无法运行，最后水电煤气等生活必需品全都停供。整个城市因为宙斯发动的网络攻击而瘫痪。阻止这一切的唯一方法是找到藏在奥林匹亚中的宙斯，输入解除代码，切断现实世界与奥林匹亚的网络连接。但现实中的访问权限已被宙斯封锁，因此能创造奇迹的只有处于假想空间中的星泰。至于宙斯隐藏身份所用的人物，父亲猜测那是星泰的同学兼好友阿累，因为在现实世界里
阿累这个人其实并不存在，他不是春奈的哥哥，也不是丽户的外甥，更不是惠美迪家庭教师，他只是宙斯创造的一个虚假记忆程序。然而，父亲几分钟的描述已经彻底震撼了星太的世界观。如果现在的自己是虚拟世界中的程序，那么现实世界中的他又是什么样子？面对星太的疑问，父亲犹豫了一下。电视屏幕上显示出另一个闭着眼睛的星太，不止他，其他5位未来日记的持有者也是同样的姿态。所有人在进入奥林匹亚之前都被删除了某些记忆，因此在宙斯的操控下相互残杀。看着眼前这不可思议的场景，星太脑海中封印的记忆也开始复苏。原来这里在现实中是市一所大楼内的一个会议室，当时星太正在大楼顶层的天文馆参观。不幸的是，大楼突然起火，情急之下他慌忙跑进了这个房间，结果与其他5人一起被困在这里。但他们没有得到及时的救援，因此因脑部缺氧而昏迷，只能依靠医疗辅助系统将他们几个人的意识上传到奥林匹亚进行观察。但现在无论是为了救出星太他们6人，还是为了拯救现实世界，除了找到宙斯并输入解除代码，别无选择。最后星太接受了父亲的建议，决定重置时间，回到未来日记出现的那个早晨。这一次他不仅要赢得游戏，还要承担起拯救世界的责任。终极生存游戏未来日记第2轮开始了。男孩看到正在打扫家务的母亲，身体开始数据化，但他并未表现出任何惊慌的神色，因为他很清楚自己所处的并不是真实世界，而是一个名叫奥林匹亚的虚构空间。要想从这个虚拟世界逃出，必须在终极生存游戏未来日记中获胜，并找到奥林匹亚的主宰者宙斯，输入解除代码，断开虚拟与现实的连接。这已经是星太第2次进入这个世界，而且他是唯一一个保留着第1周目记忆的人。在第2周目游戏开始后，星太立即联系了同学阿累。原来是因为阿累的妹妹被绑架，阿累不得不遵从绑匪的指示，把未来日记交给星太。这一次星太利用第1周目的记忆，带阿累来到市一所的天文馆顶层，成功救出了他的妹妹春奈，并从绑匪口袋中取出了留下的未来日记。此时身为刑警的丽户也到了天文馆，他不仅是另一个未来日记的持有者，还是阿累的舅舅。之后星太向3人详细讲述了第1周目生存游戏中的所有事件，但除了他自己，其他人都没有保留之前的记忆，因此他们对星太的故事还是持怀疑态度。为了证明自己的话不是虚构，星太甚至冒着被怀疑的风险，揭示了最近出现的杀人犯奥田的真实身份。只要警方能根据他提供的线索及时逮捕该犯人，就可以证明未来日记生存游戏的真实性。同时星太还请阿累取回之前送给惠美的未来日记，这一次他是要从宙斯手中改变1周目全员死亡的命运。第2天，丽户来到学校和星太、阿累见面。星太昨天提供的线索帮助警方成功阻止了奥田的犯罪计划，并且回收了奥田手中的未来日记，加上从惠美那里回收的另外一部未来日记的回收任务，已经完成了7/5，剩下的2部分别在克罗诺斯公司的社长木部和神秘少女古奇由乃手中。在交流过程中，3人还发现了一条关键线索，不论是给奥田未来日记的宙斯，还是将日记留给春奈的绑匪，他们的描述中这个人都是女性，这让星太不由得想到了由乃。为了核实这个信息，星太独自前往克罗诺斯公司见幕布。尽管对方相信了他的话，也证实了宙斯是女性，但幕布拒绝交出自己的未来日记，甚至怀疑星太只是为了赢得游戏。如果是以前的星太，面对幕布的枪口肯定会害怕，但经历了第1周目的死亡后，恢复了删除的记忆，他很清楚幕布并非恶人。事实上，现实中的幕布是个受到员工爱戴的好社长，他们被困火场时，他一直鼓励大家相互支持，等待救援，因此星太相信他不会对无辜者下手。沉默一会儿后，幕布终于放下了手枪，但他对宙斯的真实身份了解甚少，只知道一个可能是假的名字神宫寺，以及对方是一个日记软件开发者，还创立了一个特别的社交网络服务。就在幕布决定帮助星太解究宙斯的阴谋，却突然发现自己的未来日记不翼而飞。在办公桌的最底层抽屉里发现了一颗陌生的玩具弹球，幕布对这个物品完全没有印象，但星太对此却非常熟悉，因为这正是由乃平时常带在身边的物品。有了这个线索，星太离开克罗诺斯公司后直接前往由乃的家。面对星太的严厉质问，由乃似乎有难言之隐。就在此时，地下室的门传来奇怪的声音，星太毫不犹豫，不顾由乃的哀求，推开了那扇诡异的铁门。但他看到的场景让他彻底停止了思考，因为被关在门后的不是什么可怕的怪物，而是另一个古奇由乃。另一方面，在图书馆学习直到睡着的春奈迷糊中醒来，突然发现旁边多了一个黑色盒子。打开盒子一看，里面竟然是一部全新的克罗诺斯。从管理员那里得知，是一位女士在她睡着时放下的，但那人已经离开，只留下一张意味深长的纸条。男孩冷漠地将女孩推倒，转身打开了身后的铁门。但下一刻看到的场景让星太震惊，门内并没有凶猛的野兽，也没有恐怖的怪物，而是一个和由乃
长得一模一样的女孩。她们原本是名为《未来日记》的生存游戏的参赛者，在第一轮游戏的最后，星太即将获胜时，却被搭档古奇有乃背叛。最后在父亲的帮助下，星太重置了时间，返回了虚拟世界奥林匹亚。这一次，他要改变所有参与者全部死亡的命运，还需找到掌控者宙斯，并输入解除代码，切断虚拟与现实之间的连接，拯救整个城市。就在星太回收未来日记的过程中，意外地发现了一个神秘少女古奇有乃留下的个人物品，他便沿着这条线索来到有乃的家，想要探查对方背叛自己的真正原因。就在这时，地下室传来奇怪的声音，引起了星太的注意。紧接着出现了开头描述的那一幕诡异场景。趁二人愣神的时候，另一个有乃迅速从地下室逃走。然而比起抓住逃跑的李鬼，星太更关心的是有乃为何拼命隐瞒真相。在他接连追问下，有乃终于说出了自己出现在奥林匹亚的原因。1年前的现实世界是一所顶层的天文馆里，刚失去父母的有乃为了消解寂寞，在那里坐了整整1天，连负责播放影片的员工都累得睡着了。这时后排突然传来一个男孩的声音，他开始自顾自地讲述星星的故事，他的认真态度不由得让有乃露出了久违的笑容。而那个男孩也才意识到馆内还有其他人。这是星太和有乃首次相遇，也是他们命运交织的开始。从那天开始，他们开始频繁的见面，二人的感情迅速加深。星太的父母也非常喜欢活泼可爱的有乃，甚至直接视她为未来的儿媳。在得到家人认可后，星太和有乃正式确立了情侣关系。那颗经常在手上的玩具弹球是星太在一次约会时送给他的礼物。就在两人都以为能够幸福的共度此生时，一场突如其来的灾难瞬间将他们从天堂拉入地狱。那天星太和有乃在初次见面的天文馆约会，却不幸遇到了楼内突发的大火。在慌乱中，他们躲进了顶层的一个会议室，在那里碰到了其他5个避难的人。在等待救援的时候，有乃因吸入过量的烟雾缺氧而昏迷。过了很久，当有乃再次睁开眼时，他已经在医院了。面前的这位女士名叫须藤，是星太父亲的同事，也是奥林匹亚的创造者之一。起初须藤不愿透露星太的生死，但有乃还是从新闻报纸上得知了星太在火灾中失踪的消息。一瞬间，他感觉自己的世界完全变得灰暗，甚至想到了自杀。幸运的是，须藤及时赶到，把有乃从死亡边缘救回。在经历了这次惊险的意外后，须藤决定不再隐藏事实，他带有乃进入了医院的研究大楼。在那里，他见到了奥林匹亚试验台上处于深度昏迷的星太。在得到星太父亲的同意后，有乃决定进入奥林匹亚与星太见面，同时收集关于宙斯的信息。但在正式进入之前，有3个重要的注意事项。第一，绝对不能让星太知道自己的事情，因为在奥林匹亚，中地星太没有现实中的记忆，如果擅自唤醒他对火灾的记忆，可能引发不可预测的后果。第二，奥林匹亚中还有另一个有乃，他们将7个昏迷者传送到了奥林匹亚。虽然有乃后来不明原因醒来，但奇怪的是，奥林匹亚中的另一个有乃并没有因此消失。如果这第2个有乃的出现被宙斯发现，这样很可能会被强制登出。第3点，也是最重要的，也是最难接受的一点，那就是他必须准备好可能再也回不到现实世界。尽管条件这么苛刻和危险，有乃还是毫不犹豫地答应了。为了救那个他心爱的男孩，他愿意承担巨大的风险，重新回到了奥林匹亚。有乃很想立刻去见星太，但想到星太父亲的严肃嘱咐，他决定先回到奥林匹亚的家，把另一个自己击昏并锁起来。有乃回到客厅，在桌子上发现了一台克罗诺斯智能机，他也正式成为未来日记生存游戏的参与者之一。接下来是第1周游戏的剧情，他隐瞒身份与星太见面，帮助他击败其他未来日记的持有者，最终被逃脱的另一个自己杀死，所有努力瞬间化为泡影。幸运的是，有乃在死后成功从奥林匹亚中登出。不幸的是，此时星太也被另一个自己杀死。未来日记的第1周游戏宣告失败，但幸运的是他和有乃一样，在父亲的帮助下获得了重返奥林匹亚的机会。于是有乃紧随其后，第3次进入这个虚拟世界。和第2次一样，他遵循星太父亲的指示，再次把另一个自己锁在地下室。没想到这次星太直接找到了他，这就是有乃一直隐瞒真相的原因，以及他和星太之间的真正关系。听完有乃的讲述，他们以前的甜蜜回忆立刻充满了星太的脑海。这对差点失散的恋人终于在这个虚拟世界中重逢。然而好事多磨，就在2人准备开诚布公的时候，有乃突然晕倒在地，同时他在现实世界的生命体征开始急剧下降。那女人微笑着举起双手，简单的做了一个解锁动作。下一秒，红蓝色的气球突然出现在男孩面前。这不是街头魔术，而是一次生死抉择。本来星太只是一个普通大学生，在和女友古奇有乃约会时，不幸遇到了大火。虽然侥幸逃生，但因重伤而昏迷，被送入虚拟世界，进入了奥林匹亚进行观察。然而管理奥林匹亚的人工智能宙斯突然失控，对现实世界发起网络攻击，导致整个城市瘫痪。与此同时，星太在未来日记的生存游戏中失败，
在得知真相后，恢复记忆的他选择重置时间回到奥林匹亚，接受寻找宙斯，输入解除代码就是的任务。但现在除了宙斯这个主要威胁，还有其他隐患，那就是由星太无意释放的存在于奥林匹亚的另一个有奶。不得已，他只能独自前去寻找宙斯。因为有奶多次登陆奥林匹亚，现实中的他身体已经承受极限，必须用肾上腺素维持生命体征。同一时间，星太在寻找宙斯的方法感到无从下手的时候，在克罗诺斯公司的秋库突然打来电话。通过幕布社长提供的线索和监控录像，警方基本确认了宙斯的位置，名叫神公司的女性，但其他个人信息包括户口和公司资料都查不到，因此推断神公司这个名字很可能是假的。所以星太作为最了解宙斯阴谋的人，成了解开谜团的关键。但犹豫片刻后，星太还是没全说实情。这时旁边的阿累看着他，眼神中露出失望，因为之前他妹妹春奈把在图书馆得到的克洛诺斯智能机给了他，结果阿累意外成了未来目录的第8位持有者，同时收到了一条关于星太说谎的预言，而星太对此毫不知情，更没想到这位挚友即将变成他的对手。就在这时，星太的未来日记里突然出现新预言，跟着红色气球的轨迹就能找到一切的始作俑者宙斯。预言一出，星太就不敢大意，生怕错失与宙斯对决的机会。他随后跟着气球到了空旷的广场，顺着气球的方向看到一位穿黑色长裙的女人在不远的高台上对他微笑。果不其然，她就是宙斯，在奥林匹亚中的化身。从他口中，星太终于明白了奥林匹亚与未来日记的联系。原来现在的奥林匹亚仅是一个不完整的半成品虚拟世界，但星太的父亲还是强行让他运行，并把卷入市一所火灾的7人当作试验品。结果大家都看到了，现实世界遭到严重的网络攻击，城市一片混乱和瘫痪。奥林匹亚因为被强行运行而开始崩溃，唯一的解决办法是找到能完善这个世界的最后一块拼图。于是宙斯创造了生存游戏未来日记，目的是从星太等7人外来者中找出最适合的拼图人选。但若星太强行输入解除代码，切断奥林匹亚与现实的联系，即使救了城市，他们7个人也会随着奥林匹亚的彻底崩溃而死亡。因此宙斯最后给出2个选择，一是牺牲生命救现实，二是永留在这虚幻但美好的世界，与亲友一起幸福生活。面对宙斯的诱惑，星太坚定选择了现实世界，但他的选择也彻底激怒了宙斯，迫使他启动排除计划。另一边，在家焦急等待的有奶突然听到门口传来解锁声，但来人不是他想象中的星太，而是手持棒球棍的另一个自己。原来就在另一个有奶逃家后不久，宙斯紧跟其后找到了他，为了让他执行排除计划，甚至故意泄露了奥林匹亚的真相，这导致2个有奶必然会陷入生死对抗。但奥林匹亚中的有奶毕竟是基于现实创造的，2人本是一心，因此无论是过去的苦痛还是对生存的渴望，有奶都能深刻理解另一个自己。就在这时，门口突然传来星太的声音，有奶机智行动，把手中的棒球棍塞给对方后立刻假装摔倒，试图制造干扰误导星太的判断。但他没想到，在现实世界历经生死的2人已经心有灵犀，仅凭一个眼神，星太就辨认出了真伪。这时另一个有奶意识到，他从一开始就没有胜算，因为不管是星太还是有奶都完全了解他。冷酷无情的宙斯对无用之人从不手软，甚至亲手把另一个有奶从奥林匹亚中移除。与此同时，有奶因体力极限再次晕厥，他倒下的同时，星太被突然出现的身影从后电晕。另一方面，宙斯通过手段将其他5位外来者囚禁，终极生存游戏未来日记。最后的战斗即将开始，男孩急忙把女友推向前方的光幕，随着爱人逐渐化作光影消失，他不禁流下离别的泪水。星太和有奶在现实中原本是一对恋爱中的情侣，在约会中意外遇到火灾，这场火灾让他们包括在内的7人成了医疗辅助系统的实验对象。而这时的奥林匹亚仍是开发中的半成品世界，在被强行运行后不久开始崩溃。于是控制奥林匹亚的人工智能创造了生存游戏未来日记，目的是从7位外来者中挑选能补完这个世界的最后一块拼图。但事情的进展并不像宙斯的计划，并没有那么顺利，迫使他不得不启动排除计划，开始强制筛选合适的人选。不知过了多少时间，当星太再次醒来时，他已经在一座教堂里，而站在他面前的是他最好的同学兼朋友阿累。此刻他已经被宙斯控制，不能自主控制自己的行为，因为阿累其实是由宙斯创建的记忆程序，他的唯一任务是确保未来日记游戏能顺利进行。现在消除任何障碍成了他的终极使命。尽管星太已知道阿累的真实身份，他还是无法把阿累当作敌人。他们一起经历的日子，相互支持的回忆仍然历历在目。所以在星太眼中，阿累从不是冷冰冰的程序，而是一个真实的值得深交的好友。然而
就在阿累犹豫的同时，宙斯已经看穿了他的心思。面对这个失败的产物，宙斯毫不犹豫，开枪摧毁了他手中的未来日记。看着曾是好友的阿累变为光影消散，心态全身被绝望的无力感充满。但宙斯对他的悲伤无动于衷，反而加紧启动最后的排除计划。同时，6个被囚禁的外来者在未来日记中出现了死亡预言，这意味着他们必须按照宙斯的计划，在时间结束前决出胜负。尽管宙斯算尽了一切，他还是忽略了一位特殊的外来者，那就是在现实中最早醒来的，唯一一个多次登陆过奥林匹亚的尤乃。他对其他人的过去了解得更清楚，并且深知分化离间是宙斯的常用手段。因此，在尤乃的极力劝说下，他们暂时放下了争夺胜利的想法，一起静静等待死亡倒计时结束。事实证明，尤乃的话是对的，这一切都是宙斯设置的，目的是让大家相互残杀的陷阱。另一边，不愿意就这样失败的宙斯，准备重新启动游戏，直到选出合适的拼图人选为止。但心态为了阻止大家再次陷入这种残酷的循环，决定牺牲自己来补救这个濒临崩溃的世界。就在他下定决心的那一刻，手中的未来日记突然闪过一道电光，落地后便消失不见。这标志着未来日记生存游戏从现在开始正式结束。作为完全融入奥林匹亚的奖励，宙斯赠予心态一台全新的红色未来日记。它不仅具有之前的预言功能，甚至还可以输入想要实现的愿望。而心态此刻唯一的愿望，就是停止城市遭受的网络攻击，并让困在奥林匹亚中的所有人在现实世界中苏醒。随着心态将文字输入到未来日记中，被监禁的外来者们突然开始闪烁，并在几秒后彻底消失不见。同时，在现实世界的奥林匹亚实验台上，成功登出的人也开始逐渐复苏，但不知为何，只有心态和尤乃仍留在这个虚拟世界中。宙斯对此解释说，是因为两人现实中的身体状况无法承受从奥林匹亚中登出的过程。就在这时，教堂里的电视突然显示了心态父亲的身影，他带来了一个重要消息。由于心态在未来日记中输入的愿望，使城市解除了网络攻击的封锁，在尝试外部登陆奥林匹亚后成功。心态的父亲在天文馆内创造了一个10分钟限时的出口，而开启这个出口的条件是必须使用未来日记作为钥匙。但在终止了未来日记生存游戏后，奥林匹亚中的未来日记只剩下心态手中的那一本，这意味着他和尤乃两人只能有一个人能回到现实世界。犹豫了一会儿之后，心态最终没有向父亲透露真相，只是让父亲放心，然后准备去跟尤乃会合。在离开之前，宙斯给心态一个拥抱，并向自己输入了解除自身程序的代码。毕竟他只是为了服务人类而开发的医疗系统，如果不再被人类需要，他就没有存在的必要了。之后，心态急忙前往天文馆，焦急的尤乃已经在那里等了很久。这里承载着他们初次见面的回忆，是他们命运交织的开始。但现在，这座天文馆已经变成他们痛苦告别的地方。将唯一的钥匙交给尤乃后，心态毫不犹豫地将他推向出口。看着对方脸上流露出的不舍表情，尤乃才明白，他把最后的返回机会留给了他。随着出口的开启，他们在奥林匹亚中的旅程也正式画上了句号。这对经历了无数苦难的恋人，虽然依依不舍，但最终还是天各一方。